航空公司，你们终于原谅我们了吗？在燃油费连续2次上调后，终于迎来了下调的消息。从2026年6月5日起，800公里以上航线每位旅客收取150元燃油附加费，800公里以下的航线收取80元燃油附加费。也就是说，分别怒降了20元和10元。咱国内航空也是紧跟时事了。在此之前，香港的多家航空公司下调了燃油费，其中香港航空往返内地从290元港币降至190元港币。大韩航空也宣布，从6月1日开始，中韩部分航线燃油费会有所下降。仁川到沈阳、大连、青岛这一趟换算成人民币差不多会降63块钱。事已至此，国内航司敢不敢降个大的，吓我一跳。